大家好，我是九桶九汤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道简单又好喝的汤品——剥皮辣椒鸡汤。首先呢，干香菇洗一洗，洗个2-3次之后呢，把它装进这一种杯子里，有盖子的这一种，然后装温水，然后摇一摇。这样子泡发的速度会快个好几倍，比泡热水还要快。然后等等，如果有空，就再拿起来摇个几下就好了，放旁边。再来切点姜片，我今天用的是嫩姜，因为我觉得嫩姜在鸡汤里面脆脆的，很好吃。切片就好了。放进盘子里。然后来一点红萝卜片配颜色，记得削皮哦。影片里都是省略掉削皮的，要对半也好，不对半也好，配颜色的，所以大概切一切就好了。一样放进盘子里，准备一锅的冷水，然后加入摊煮已经切好的鸡肉。然后开火，这时候慢慢去煮滚它就好了。要从冷水开始煮，是因为这样它的杂质才能慢慢的被煮出来。现在煮滚之后呢，你会发现上面有一些比较黑的杂质，这些就捞掉不要，这个就不要了。持续的把杂质捞出来。大概捞个2-3分钟吧，把这些黑黑的杂质捞出来。这边是把它的血水跟腥味拿掉的关键。大概过了2分钟了，现在开始发现它比较没有杂质了，就算有杂质也是比较白的状况。这时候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先把肉取出来了。关火，把鸡肉拿出来。再重新煮一锅水，接下来就是把所有的材料都丢进去就对了。刚刚的姜片跟红萝卜片丢进去，刚刚泡的香菇跟香菇水直接进来。然后千万记得哦，香菇在泡之前一定要洗干净。然后我的话会加一些米酒，鸡肉也可以进来了。好，这里就等重新煮滚。重新煮滚它之后，我们再来调味。好，煮滚了之后呢，我们来调味，然后加入剥皮辣椒汁。剥皮辣椒的话，牌子的话不重要。然后我分享，我吃过最好吃的剥皮辣椒。是在台东的鹿野高台买的，可是我已经忘记牌子了。然后记得剥皮辣椒不用先下，我们先下它的汤汁就好了。今天的量我大概下1半就够了。剥皮辣椒要等起锅的时候才下，这样才会保持脆度。它很多罐头的包装啊，都写说现在就要下了。然后你现在如果下了，你会发现等你煮好了之后，你的剥皮辣椒都已经很软烂了，一点都不脆，所以最后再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可以先试一下味道，它咸度现在是还可以的状态，然后希望再甘甜一点，我会加一点点柴鱼酱油，一点点就好了，这样它的滋味会更鲜。咸度不够的话，再自己加盐。我这个的话已经 OK 可以了。然后我今天呢是用一般的肉鸡而已，大概煮个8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如果用土鸡的话，大概要抓2倍的时间，要15分钟。好了，现在已经煮了8分钟了，来做最后的调味。白胡椒，如果已经觉得够辣的，就不要再加胡椒了。我今天买的牌子我觉得不够辣。然后加一些枸杞
配色，然后提鲜，然后也增加一点甘甜味，然后记得要洗过哦。下剥皮辣椒，好了，现在可以上桌啦。关火。我的话会喜欢再点一点白芝麻油。简单的剥皮辣椒鸡做好咯。以前在餐厅啊，这道汤品总是非常的热门，但是料的话可能就是鸡肉、姜跟剥皮辣椒而已。然后如果自己煮的话，想要加什么食材就加什么食材。你如果想要加高丽菜啦、火锅料，把它煮得跟火锅一样丰盛，也是可以的哦。然后重点就是今天教你的调味技巧，还有剥皮辣椒最后下才会脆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。如果你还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帮我订阅、按赞。我是酒桶，我们下集见。